俄乌战争的爆发凸显了全球地缘政治局势的极度紧张。在此背景下，中国面临哪些外部压力？如何应对大国博弈？在一些问题上持什么样的立场？针对上述问题，日前，中国人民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金灿荣在接受国内媒体采访时表达了自己的观点。在谈到中国军费增加的问题时，金灿荣表示，他同意《环球时报》前总编辑、现《环球时报》特约评论员胡锡进的观点。中国今年的军费占 GDP 的比重仍然较低，虽然比去年增加了 7.1%， 考虑到中国面临的外部风险正在迅速上升，中国的军事预算占 GDP 的比例应该提高到 2%。 金灿荣说，绝不能低估台独分子和美国右翼分子的冒险主义。此前，中国提交的军费预算总额为 1.45 万亿元人民币，约合 2278.6亿美元，同比增长 7.1%， 比去年提高 0.3个百分点。消息一经公布，立即引起外媒关注。西方国家一些媒体猜测，中国军费预算增速3年来首次超过 7%， 为近3年来最大增幅。未来中国军费预算年增速可能进一步提高。其实中国的军费预算是非常合理的，无论是总量还是占 GDP 的比重，增长速度都是比较克制的。目前，美国和中国是世界上仅有的2个 GDP 总量超过15万亿美元的经济体。如果按照购买力评价计算，中国的 GDP 总量早在2014年就已经超过美国。从理论上讲，中美两国的军费预算总额不应该有很大差距，但现实是两国的军费预算差距很大。根据五角大楼公布的数据，美国今年的军事预算达到7530亿美元，比中国多5251亿美元。在美国总统拜登最近向国会提交的2002年3月财年预算草案中，军费预算高达8133亿美元，再次创造了历史。从军费占 GDP 的比重来看，今年中美两国的军费预算分别为 1.27% 和 3.26%。根据瑞典戈尔诺和平研究所公布的数据，目前全球军费预算占 GDP 比重的平均值约为 2.4%， 也就是说，中国的军费预算远低于世界平均水平，而美国却大大超过了。长期以来，中国以经济建设为中心，对国防建设投入不够。据军事专家介绍，目前中国军费的很大一部分实际上是一种补偿性增长，1万多亿的军费在很多方面，每个方面其实都拿不出多少钱。从外部看，美国不断向中国摊牌，对中国的国家安全造成了极大的威胁。前几天五角大楼叫嚣，俄罗斯现在只是一个严重威胁，但中国是美国持续的长期挑战和头号挑战。分析人士表示，基于俄军在俄乌战争中的表现以及暴露出的各种问题，美军不再关注俄军，接下来美方会将战略重心转向中国，全力对付中国。所以无论从具体数据还是从中国目前的战略环境来看，中国的军费都不算大，而且有一定的增长空间。要通过适当增加军费预算，增加国防力量现代化建设的投入，提高人民解放军的待遇，确保国家安全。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